你听着哪儿响？今天早上开了1小时车程，现在已经到达这个双河口古镇。你是干啥呀？咋的了？你听这声吗？啊，球套不会响，可能球头这球缺油了，上水了。哎，又天气。没找到原因。你听着哪儿响？我哪看得出来呀？我让小蕊帮我晃一下。对，有点响。来，应该就是他去。啊？来，再晃一下。使劲。腿都蹬酸了。好了，就是这个球头响。我想我要换个球头，我不知道。你看你要我这样，你体重太轻了，应该就是这个球头不行了。哎，我也不会修，天气这么好，回车上洗个头去吧。天天下雨，我已经4天没有洗头了，今天终于好好洗个头。啊，收拾一下，准备出去逛逛。入口，老街集市，集市在哪儿啊？压根儿就没看到集市。集市下面的。这里应该就是老街了。往里面走走。教主在臭美，这才是古老的青石板，还真是。是吧？对呀。这就是2条河，又称双河，就是左边一条，右边一条。效果。我还是第1次来这里呢。现在这里还不太商业，至少咱们来都是免费的，消费也不高。问一下能不能钓鱼啊？不用了。我现在最想学的就是钓鱼。王哥，喝点啊。喝点来。是。好不好吃啊？这是正宗的双河口火锅。有点淡，再加点盐就好了。辣不辣？不辣，没放辣子。再拿杯子，给我来一杯呀。来，瞅瞅这个来，看你的身材怎么样？这个是啥？折翼的天使。随意。这个。该减肥了。该减肥了。你能过。肚子胸有点大。肚子。这有明显有点侮辱人的意思。有点大也还好呀。完美的体型。完美的体型。哎呀。这啥呀？魔鬼般的身材。看最后一个蛇精通道，看能不能过来。哎呀！我先试一下脑袋能不能过。脑袋能过。脑袋能过。啊，对。呀，屁股也能过，肚子也能过，胸过不去，胸太大了。哎呀，烦恼呀！哎呀，压平了。烦恼呀！卡住了，卡住了，卡住了。不行。完了，挤扁了。完美。挤扁了。完美。挑战成功。哎呀，最细的一个都挤过来了。对吧？厉害吧？这是证明你平啊，还是证明你瘦啊？证明我是蛇精。对，只能证明你小。逛累了，去吃个饭吧。还点了汤。这个是当地的特色，叫墨鱼汤。墨鱼汤。你盛一碗尝尝。白莲的墨鱼吗？好不好喝？这个汤。好喝，真的好喝。多吃点。这个古镇终于开灯了。蛮漂亮的。他们说我斗鸡眼儿，不可能啊！
那有这些人斗鸡眼，那不就肯定有人告诉我的呀？你怎么做到的？没做到，我就这样自然眼神吗？这说明我这眼睛里全是你，两个眼睛都成一条线了。很多人都好奇，说这个房车在车里边拉香香，然后怎么处理呢？看看我们的美女自己一个人怎么去倒马桶呀，还是拉杆的。然后哎呦喂，可以啊，啊可以，然后这样拉到卫生间去，找个坑蹲位，往里边一倒。至于里边我就不进去看了，是吧？那个往下的画面不易观看，所以说请自行脑补。那上面有水没关系吧？我洗了一下，应该没什么事儿。有水没关系，没事儿。对，把里边的熬了给倒出去之后，就这么往里边一装，就 OK 了，又可以接着在车里边拉香香了。以后有钱说什么也买一辆在车里能拉粑粑的房子。在这儿待了2天，有点待不住了，也不好意思太吵，周围都是居民，我们准备去换个地方。收拾完车子，准备出发。我们要换个地方睡觉。